学们，晚上好。我是杨建进，我有5个奇怪。第一个奇怪是，我讲电话声啊，我拜家嫂，家嫂我食药，到拜3个月后，你拜3找落，就本讲我 infeksi 呢，胃胃都痰啊，真正压起啊。 食藥了，拜4，晚咧發燒了，請食都未對。如果想講這個都未對了啊，阿早啦拜6嘛，我想講未對了咯，這個剛剛對咯。你對了拜6對，我就做白咯，7拜了，人家得嘅金後啦。 禮拜家嫂較點樣咯？就是到昨暝拜1啊，拜1就較好了咯，春淡薄。今日春淡薄薄呢，應該是好了咯。謝謝魏老師。第二個奇怪是我平常時。 我妹會起來尿尿的，就是拜6就做，有時啊，平常時1擺啊，你拜6沒人，迄3擺啊，我小弟都成驚唔識有感無，就是我過7擺就1擺，就是禮拜暗暝我過7擺，拜好困。 我起來尿尿咯，昨暝我起來尿尿，希望食多尿咯。第3個奇怪，就是我查某人，伊昨暝趕緊的來下冊啊，伊就燙着燒水啊，伊較快帶落去，到這邊了聲。 無代志，無紅無風拍，呢第3個奇怪咯。第4個奇怪，我查某人也使磕着人，伊頭好青啊，因為皮膚較白啊。即你一磕着人，伊較白大條，本是無代志。我記起來，我講請。 我邊條燒掉？活雜。我邊條烤掉？這條烤掉。和青。第本一屆呢，我人老街出來讀冊，伊那出來無人講。 昨暝把刀看到這個老鬼，細漢的，有啲昨暝對厝，就較快15分鐘，甲伊做。早起沒有聽，講無聽了啊，這個太奇怪了。最後，謝謝魏老師啊。